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 Style Up 的平台，让我们为您测试最时尚的产品。你们好，我是 Eric。今天我们要为大家介绍的就是这个 Keychron 的键盘，它到底有什么那么的特别？马上开始。那相信在工作或者是打电动的你们，一定少不了一个好的键盘。可是要选这个好的键盘，到底要怎么判断？今天我们就来开这个箱子，然后一一的告诉你们。好了，在桌上这里就是有 Keychron K4 的这个盒子。首先我们看看里面的盒子是有包含什么东西的哦。盒子里面有一个 Keychron K4 96% Wireless Mechanical Keyboard， 这个就是那个键盘，一本说明书，这个 USB A to USB C 的 cable， 这个是一个 keycaps 的 removal， 还有5粒 keycaps。这个 Keychron K4 它的高度是 3.7 个 cm， 宽度是 14.6寸 37.1 个 cm， 深度 12.4 个 cm， 体重是 1.7磅。好了，如果大家想要知道说这个 Keychron K4 到底是有多大个，其实这边我们有一个 Logitech K810， 你们可以看到它的比例啊。那 K810 这个键盘呢，它就是没有那个右手边的那个1、2、3、4、5、6、7、8的，相比两个的那个 size 其实也不会说太大个。Keychron K4 的这个 build quality 它有分2种，一个就是 plastic build， 然后我们现在有的是 aluminum build。这个 aluminum build 应该是很耐用，手感非常的实在，好实在啊。然后我们就看到它的这个 keycaps 全都是 plastic。这个 Keychron K4 的用处是有2个的，一个就是你可以用 Bluetooth 来 connect， 或者是用这个 cable 直接插进电脑。在键盘上的左手边这边有2个 button， 老花看不到。一个就是可以用 Windows 或者是 Mac OS 的 keyboard layout， 一个就是 cable， 然后你再推上去就是把 Bluetooth on and off 一起打开。然后再来这边就是有一个 USB-C 的插头，可以给你们 connect 你的键盘到你的电脑。打开之后，你就会看到有很多 RGB color。这个 RGB color 就是有18个不同的 pattern。来，我们这边在右上角这一粒，就是让你可以选择要用哪一种 pattern。这个 Keychron K4 它的这个 keypad 这里，它的 switches 其实是有2种的，一个就是 optical， 然后另外一个是 Gatoron。然后 optical 跟 Gatoron 的差别就是说，很多人在玩电动的时候，他就会用 optical， 因为它的反应比较快。但是 Gatoron 这个 switches 它其实就是让我们在工作的时候或者是打字的时候呢，感觉是非常的舒服，有一种 mechanical keyboard 的那种感觉。我们有不同的 media control keys， 就是看你是用 Windows 或者是 Mac。好，我们现在试试看这个打字的感觉是怎么样的。感觉很舒服。但是因为它这个 design 如果你们看比较高的，它不像有一些键盘是斜着上，就是斜着45度上。然后你打字的时候，不会觉得很疲累。这边没有一个 wrist pad 可以让你去 rest 你的 wrist。你打字打久了，你的手腕，打字打久了，你的手腕可能会有点累。但是Keychron 这一边也是有个 design， 你看后面这边，左右边是有一个incline switch 45度的那个角度。那你打的时候，好很多了，然后手腕就不会那么的累啊。这个 Keychron K4 刚刚有提到了，它可以有3个不同的 device 可以 connect 的。比如说我们现在有一个 iPad， 有一个电脑，所以你在这个状况，你可以把这个 Keychron K4 connect 去不一样的 device。好，我们刚刚讲到的这个 keycap remover 到底是怎么用的啦？我们现在可以示范一下。这个东西其实，因为 mechanical keyboard 你可以把这些 button拆开，或者是你想要 mod 这个键盘，让它更出色、更有其他的颜色。这个 extra 的 keycap 是给 Windows 的。这个 Gatoron switch 是有好几个颜色，它有蓝色，它有 brown， 它有红色，它有黄色。这些 Gatoron 的 switches，都是会有不一样的声音，就是你在打的时候，比如说我们按这个键盘呢，它是有 built-in 4000个 mAh 的 battery， 所以如果你没有打开这种 RGB 的颜色的话，可以用240个小时以上。
如果是 single lit 的 LED 可以用到68个小时，如果是打开这种很多颜色的 RGB backlight， 你可以用72个小时以上。充电的那个速度是在3个小时里面就可以充满。这个 Keychron K4 的 model 跟其他的就是他们其他 Keychron 的 model 不一样，就是说这个是比较 complete 的一个键盘。另外一个原因呢，就是因为 Keychron K4 的这个键盘的 type 它是 mechanical 的 type。跟刚刚我们测试这个 K810的键盘，它是有打字的感觉是很不一样的。这种就是像我们在看 laptop 比较 traveling 的 distance 比较小的。这个 Keychron K4 的价格是在美金79块，就是如果我们换来 Malaysia 300多，包买 shipping fees 可能是400多块的。那我相信在市场上，键盘的这个价格400多块可以有别的选择。好了，今天的测评关于这个 Keychron K4 就到此为止。如果大家喜欢这个影片的话，记得要 share 给你们身边的朋友 ，drop 我们几个 like， 然后让我们这个 platform 可以继续的生存下去，好吧？我们下一次再见。